评论区特别好奇那跟我一起去 F1包厢内部品鉴会，除了我之外，其他人都是谁？这些人有一特点，玩车特别讲究，实力不详，不爱露脸。但今天给你们介绍一新朋友。嗨 ，Steven， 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身后这栋楼是他的九牧王的少东家林子缓。这牌楼创始人小时候是一个村民，没想到长大后又是邻居。我们每天最纠结就是穿什么，对吧？更纠结的其实是他，因为他自己家有一服装企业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走进创二代的一天，感受一下，如果说九牧王是你家的，这个爽文剧情是什么样的？哦，这是你的房间，我的办公室在那里。看一下老板的办公室。这就是整个办公室的大小，2排1架。这挂的是自己家衣服吗？还是别人家衣服？自己家的，全部都自己家的。书架一般都是自己的爱好的一些证明。这里赛车头盔，然后这下面这个小车模，奔驰的 AMG 的 SLS 是现在开的路虎揽胜。对，在英国留学的时候呢，捷豹。对，确定没有 Hypercar？这里面我发现了，为什么要有这么多风扇呢？我怕热，所以夏季的时候我也给自己设计了一款空调裤，怕热，然后去生产了一条关于怕热的裤子。这个确实是我感觉到一点点当九牧王的这个爽的地方了啊！这是跟爱人的合影，结婚也很轰动啊，你知道吗？在各种他的叔辈们这些亿万富豪们在台上唱歌，是在你的婚礼上吗？是。爱拼才会赢，这就是这个爸爸们的那一辈的主旋律。等到这一辈呢，就是晋江文学、霸总小说。而我听说结婚的时候，你自己还做了家公司，婚庆公司啊，自己做了家婚庆公司。对，省钱。刚才很精彩的一句话你没录到，婚庆公司买花了多少钱，省了多少钱？说一点。买了60万。婚庆婚礼省了500-600万。从厦门这地方，咱们接下来要去一趟工厂，这就是每天 Steven 他的出行方式。那咱们今天做这个，上车。上次看 F1，七温送了我一条保密的新品空调裤，带你用老板的身份看看一条裤子是怎么做出来的。那你也上车副驾，好吧？来。爷爷辈、父辈到你这辈都在赚钱，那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福建这边很多都是那种家族型企业嘛，你一个人相对辛苦一点的话，其实整个家族的人都会好过嘛。好过。你看我俩这状态就不一样，你看我干嘛呢？就多了3000万嘛。他就在那儿聊好几千万的事儿，我在这儿看前夫。中国的服装品牌现在到底是什么水平？是想象中的那种脏乱差吗？看几个保密的地方啊，难得一见的。进实验室要穿的是这件衣服，你真的有点过分了，这白大褂弄的也自己车的。看这白大褂的车线，你看，跟着他走就什么刷卡都不用了，这次咱不掏钥匙了，咱掏老板了。这个机器干什么用？我们里面有一个那个温度计，仿人体的，把面料放到身上之后，你的身上的感觉它就是会有一个降温的一个感觉。实验数据是机密啊，后面记得批掉啊。OK。这后面有个把子的，所以来之前你感觉说哦，我就是个卖裤子的，来完之后感觉哦，还是有一点技术含量的吧。一条裤子是怎么诞生的？接下来我们的这个任务就是了解一下怎么做一条裤子，看我有没有机会干一副业。第一步是制版，是这个。对，制版、剪裁、定位、缝合、开眼、钉扣，然后最后是那个去做我们的熨烫跟我们的自检。哎，他挺会表现的，你看老板来了他就动起来了。你不是说你小时候就弄过吗？是。来吧，表演一下。匀速的，像踩油门这样匀速的把它往下车。要不要试一下，感受体验一下吧？像油门一样往前踩，不要那个直接一脚油门干到底。我开车油门到底的。完了，这条裤子是废了。看这条线了吗？这是我人生缝的第一条裤子。这个机器我觉得是带着年代感的，看它写着的可是九牧王的 logo。面料它有弹性嘛，这个是我们当时自己开发的一款，它能更加的确保做出来的时候是更加的直、更加的顺。那么也是我们自己的专利的机器。市面上可能能买到的很多是符合国标、欧标的，但是如果企业标准要更高的话，包括车企就会开始自己造这种工具。最有意思的是，七温送我的空调裤灵感其实来自于我们都喜欢的赛车运动。就是你们看到那些 F1赛车手的内衣是这样的，他们里面会有风冷、液冷这些来为它降温。所以你看到它这些的编织里面，它有一些那种风路，能让风穿过去，它会更加容易的干爽透气。纤维啊，只有头发丝的1/8。这个面料跟其他的差别是在什么？化纤做在表面上，来去保障它的隔热也好啊，防泼水也好啊，防晒也好啊。背面你看到这个蓝色的这一层呢，是棉，亲肤性会更好，而且不会闷热。简单总结就是这裤子外边你可以理解为是我们熟悉的那种化纤，里面这一层它是更多的棉线给你接触，通过特殊的织法让你保证轻薄，亲肤的地方是舒服的。那等于我这个裤子也是半手工的。除了织布是自动的以外，
裁片也是半手工的，到车缝基本上纯手工的了。你这纯 hypercar 的制造工艺啊！对，那我比较好奇，九牧王卖到过最贵的一条裤子多少钱？最贵的裤子不敢说，但是最有感情的裤子肯定是这一些巴黎时装周、米兰时装周这种设计，因为它是把中国的文化跟我们本身的服装的产业所结合，然后走到国际上面去的。当年创业那12台缝纫机选择做裤子，单纯是因为那时候就是条件不太好嘛，就是要创业就要搞钱，是。就这么简单。其实这是老天爷不赏饭吃的一个地儿，就得靠自己，所以叫爱拼才会赢。是我们看到的一切跟我们脑海里的爽文都不一样，跟我们理解的二代也不一样。我想说，中国的这个创二代太关键了，我们的品牌能不能有一天做到那样？那也是要一代一代人的坚守下去，再往上倒，那几代人也要懂，也干了很多探索，也打了很多硬仗，后面能不能把这天下守好，再做好，再更上一层楼，就看你的了。